导员，什么叫你们班有43万人？普通班会听都不听，解除处分的忏悔大会定闹钟抢。网友因为没有参加学校特色早检，41个警校处分，临近毕业得知解除处分要全班同学开会，但全班同学都已经不在学校开始实习了。导员要求他在班群里通知大家开个腾讯会议，倾听他的忏悔。于是他在求老师和求同学之间选择了求网友，发视频求助未曾谋面的大学同学们。那我现在就在班群里面跟同学们说一下，就是咱们这周的3月21号的晚上6点钟可以向腾讯会议，然后倾听一下我的忏悔。那凑热闹的评论区更是一呼百应，满屏的收到专门定闹钟参会的，没有 APP 也要线下的，甚至因为会议人数是有上限的，只能拼手速抢了。抢座难度不亚于抢演唱会门票，不然想参会那天得挤成什么样？